好，接下来我们要介绍，当机器人呢碰到障碍物，然后捡一条命的时候，它返回原点所产生的音效。好，那我们就点音效，然后呢从这边选个音效，然后呢我们课本预设的是那个 screech 啊 screech， 那 S 开头啊，当然你也不一定要用它的啦哈。那你可以试试看，可是因为这音效真的蛮多的吼，那我们先用它预设的练习一下。好 ，screech S C R E E C H。那因为它按照字母顺序啊，这个好，那你当然每一个这样哦，连键你可以试试看了哈。那我们就用预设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测试一下。好，那就这个音效。那我们呢要把它写在程式里面哦。也就是说，它碰到这些障碍物的时候，都会出现这个叫声。好，那一样要考虑一下，到底是这个还是这个？那这边呢，跟刚刚的那个舞台那边的音效呢，可能状况又不太一样。因为呢，我们需要它碰到之后，马上回到原点，然后马上继续进行嘛。好，如果捡一条命，我可以继续再玩。所以呢，我们应该要用这一个音效，而不是直到结束。直到结束的话，它播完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长度是有一点长度哦，吼，所以是有一点时间呐，哈。那所以呢，如果你把它播到完，再继续的话，那很明显可能这个游戏感觉会有lag的状况哈。好，所以你当然你也可以试试看啦，哈。那不过我们就直接建议你直接用这个。好，这是直接我们就直接它碰到的时候直接播出这个音效，那我们测试一下哦。碰到了有没有？好，碰到，好，这样没有问题。好，不然你如果用这个的话，可能就会有lag的状况。好，那到这边。